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6月25号，星期五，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有3个主题：第一个，习近平与普京进行视频会晤；第二个，美台重启投资贸易谈判；第三个，中共党庆拆除赵子阳故居，然后提高老红军补助。那我们今天新闻比较多那我们就讲快一点。先讲这个习近平与普京视频会晤。这件事情是这样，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6月25号在他官网的这个外交日程中宣布，国家主席习近平将于6月28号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进行视频会晤就是28号。那么这是美国总统拜登和俄罗斯总统普京6月16号举行这个美俄首脑会谈之后中俄双方进行的另外一场这个高层会晤那么虽然这个美俄会谈虽然双方的政治关系仍然非常紧张，但是这个效果还是很明显。什么明显？就是美俄的高峰会给中国带来了压力。那么所以当时美俄峰会结束之后大家都预期中俄之间很快会进行首脑会晤。所以这次会晤主要是一种我们讲它叫政治宣示来舒缓中国的压力那么中共党庆7月1号100年党庆，那么习近平呢最近呢就频繁的和这个其他国家的领导人通话，包括芬兰、坦桑尼亚、刚果、斐济、塞尔维亚那么一方面找一点存在感，舒缓外交孤立带来的这种疏离感，另外一方面也给党庆找点眼球那么美俄峰会之间呢气氛并不是特别友好当时谈判从现场来看双方都不大客气虽然双方都讲我们很务实务实其实是一种外交辞令。务实是什么意思？就是大家都不客气双方的政治关系还是很紧张。但是呢这个峰会呢也有成果，2个成果。第一个成果6月20号俄罗斯驻华盛顿大使安东诺夫从莫斯科经纽约前往华盛顿安东诺夫在今年3月份被召回然后现在回到华盛顿他说建议2国总统会谈的成果，我如今期盼和美国同事能够进行富有建设性的工作，在平等和务实的基础上构筑俄美关系他还说自己心情十分的积极乐观与此同时，美国驻莫斯科大使苏利文也宣布自己将在不久回到莫斯科。苏利文说，美国和俄罗斯总统之间进行了一场非常重要的峰会，我也迫不及待要回到莫斯科了。他说他的工作将基于战略稳定、人权、美国与俄罗斯稳定又可预期的关系。然后俄新社昨天这个引述俄罗斯副外长的话报道说，俄罗斯和美国之间关于军备控制和战略稳定的第一轮会谈可能会在7月份举行。美俄双方同意开始进行双边战略稳定的对话，为未来的军备控制和降低风险措施奠定基础这基本上你可以看到美俄峰会是取得了一定的成果的那么当然中国看到美俄之间这么热络，当然心里肯定不舒服。那么即将离任的中国驻美大使崔天凯6月21号到访俄罗斯驻美大使馆，和刚刚返回华盛顿的这个驻美大使安东诺夫举行了会面。
然后安东诺夫呢向这个崔天凯介绍了这个美俄首脑峰会的情况。那么拜登总统在结束了和普京的会谈之后，他说了2件事情啊。他说，第一个，俄国非常想维持大国的地位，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俄罗斯现在的处境非常艰难，为什么？因为他们受到中国的挤压。他说这2句话说的非常的精到啊，说明第一点，拜登非常清楚俄罗斯的需求啊，他知道俄罗斯的需求。第二个，他也知道中国在美俄关系上的痛点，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从这么快，这个中国就安排这个普京和习近平这个视频会晤，说明什么？说明美俄关系的确给中国有压力，给他有压力啊，这是第二个。第三个，你可以看到现在拜登政府在调动一切力量和资源对抗中国，所以你看美俄峰会很快就进行啊，很快进行，这里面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俄罗斯急于解决它和美国之间的这种不确定的关系。对俄罗斯来说，他承受的压力比美国还要大啊！当然，他非常急迫的想缓和和美国的关系，所以普京虽然在这个美俄峰会上表现出来一种强势的态度，其实他也是演戏给俄罗斯国内看。但是美国跟俄国之间，他们的确是在进行一些改善双方关系的动作。你可以看这2个动作就在改善这个关系的动作。当然美俄关系也好不到哪里去啊，因为俄罗斯的战略意图肯定不符合美国的利益啊，所以美俄之间的冲突是必然，只不过呢双方都想把这个对抗的烈度降下来。为什么？双方都有他们其他的主攻的目标，这是美俄为什么美俄的首脑峰会会对中国产生这个战略压力的原因啊。这是一个啊，这是所以你可以看到美俄之间的这种互动。当然，你说这次习近平和普京他们的这个视频会晤有没有具体的内容？没有啊，美俄之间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做的事情。如果可以做的事情，基本上早就做完了。因为在中美之间激烈对抗的过程当中，中国会把俄罗斯能够提供的最后一滴战略支撑都压榨完毕的。所以实际上美俄之间现在没有更多的东西可以做了。之前所谓的上合组织是没有内涵的啊，所以他们没有具体的，所以这次视频会晤纯粹是什么？纯粹是打个招呼，双方亮个脸，这个露个脸，然后就舒缓一下压力而已啊，没有具体内容啊。第二个，我们讲讲美台重启投资贸易谈判啊。美国在台协会 AIT 宣布，美台贸易暨投资框架协定TIFA 会议将于台北时间6月30日通过网上视频方式召开。那么，美国在台协会发表的新闻文稿说，美国在台协会处长厉英杰和台湾驻美国代表肖美琴将为会议开场。美国贸易代表处及台湾行政院贸易谈判办公室将担任首席顾问啊。那么 AIT 说 ，AIT 和这个美国台湾驻美代表这个1994年共同签署了 TIFA 协定啊。那么从此之后 ，TIFA 协定为促进美台投资贸易共同利益的平台。
台湾是美国第10大贸易伙伴，美国是台湾第2大贸易伙伴。那么台湾的最大贸易伙伴是中国大陆啊。2020年美台双边贸易货物贸易总额910亿美元。美国在台协会期待通过 TIFA 协定程序强化双边贸易双边经济体策略性贸易和投资的伙伴关系。那么美国跟台湾是94年签订的这个 TIFA 协定之后召开了10次会议。这个框架其实是双方谈判的一个平台，就投资和贸易谈判的一个平台。那么川普政府就没有启动 TIFA 会议啊。那川普政府主要把重点放到了中美贸易谈判上，然后中美贸易谈判达成第1阶段协议呢，就更不想开了。所以那么台湾的蔡英文总统4月21号参加台湾美国商会的活动时候说，他说既有 TIFA 的重启协商，可以进一步强化经贸伙伴关系，为日后商讨双边贸易协定，就是 BTA 奠下基础。那么蔡英文指出，2020年台湾的经济成长率是 3.11%， 在全球 GDP 30个国家排名第1啊，前30个国家。那么今年经济成长预期为 4.64%， 可望创下2015年来的新高啊。那我们讲讲这件事情有多重要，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啊。TIFA 其实是一个谈判的框架，就是双方谈判的一个框架和平台，因为就是设定一个范围，就是投资和贸易。那么美台双方的投资贸易关系在这个框架之下够吗？当然不够，因为双方的关系不够密切。那它实际上是往前推进的第1步是什么？就是 BTA 啊 ，BTA 就是双边贸易协定，双边贸易协定再往前走就是自贸协定啊。那么自贸协定这件事情如果发生了，那这件事情会干什么？会改变整个亚太经贸版图，影响非常的大。大家知道，台湾跟中国大陆经贸关系非常的密切啊，非常的中国大陆是台湾第1大贸易伙伴啊。那么美国跟中国贸易关系非常密切，投资贸易关系非常密切。你可以看到，在中国、美国、台湾这三角关系当中，美国跟大陆的经贸关系、投资经贸关系非常密切，台湾跟大陆的投资和经贸关系非常密切。但是呢，现在的问题是什么？现在的问题是台湾跟美国之间的经贸关系没那么密切，往来并不那么密，并不那么并不那么频繁啊。那从这个角度来说，可是从政治的角度来说，美台关系在急剧靠拢啊。那么原来是什么？原来是中美关系比较近，台湾比较远啊，是一个这样的关系啊，是这样的关系。那现在的情况是什么？美台比较近，中国比较远。但是在投资和贸易的角度来说，反过来，美台比较远，中国跟它又比较近啊。中国跟台湾跟美国之间又比较近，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美国跟台湾都有需要把他们的投资和贸易关系建立得更紧密。只有建立更紧密的关系，它才能够把他们的盟友关系变得更具体、更可靠，双方有利益关系，而不仅仅是意识形态的关系。所以呢，你可以看啊，这个美国在台协会的副处长叫古立言，古立言昨天在台北说
说美国不再视台湾为美中关系的一个问题，而是推动自由开放的印太努力中的机会。他说，差不多20多年前，他刚刚到台北的时候，所有的议题都会回归到两岸关系，都会考虑台湾如何才能够置入在美中关系的这个大局当中。他说现在就不是了，现在美国不再视它是这样的一个关系。他说过去3年美台关系，美台双方全力以赴聚焦如何协助其他国家发展经济和完善民主制度。他说我已经记不清楚和处长一起和台湾的伙伴开了多少次会议，而会上中国一个词根本没有出现过，这反映美台关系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他说我们视台湾为建设一个自由开放印太共同愿景的一个机会，台湾被视为台湾为全球争取一个更公正、更安全、更繁荣和民主世界的人民的灯塔。他说的这番话表达2个意思：第一个，美国跟台湾的关系不一样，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在美国的眼中，台湾的角色和以前也不同了。他就是表达一个这样，不过他讲的比较婉转。那么你想一下，这意味着什么？如果美台之间的关系就是把他们的经贸关系变成一个我们推到底，如果美台真的建立了一个自贸区的话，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2点。第一个，大量的投资、大量的项目会回到台湾。台商过去20年、30年都跑到大陆去开厂做生意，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大陆有市场，大陆市场对台商来说非常的有价值、有吸引力。台商利用大陆的投资环境设厂，出口到美国去。那么，所以这件事情发生了30年的时间。在这30年当中，台商帮助中国大陆变成了世界工厂。世界工厂其实并不完全是中国的企业。世界工厂有几个非常重要的投资体，第一个是台商，第二个是港商。港商现在已经慢慢淡出，因为港商现在做厂的越来越少。还有就是韩国，还有就是当然最早是日本，最早进入中国市场其实最早是日本跟港商，然后是台商跟韩商。所以中国的这个世界工厂的构成，其实日本、台湾、韩国、香港已经淡出了那么这是个主体，最大的主体。这些外商，来自这些地方的外商，他们生产的产品才是中国最有竞争力的产品。中国本地企业其实大部分是生产的是低附加值的产品，而这些特别是台商大量的台商生产什么？电子厂。台湾的电子厂是中国出口主要电子出口的主体所以这个非常的重要。这件事情改变了什么？改变两岸之间的关系，两岸的平衡。为什么天平会发生变化？就是因为台商跑到大陆去找生意，找出路，那么他的利益就很紧密。所以为什么中国大陆对台湾会有这么大的影响力？中共对台湾的各种统战能奏效，原因是因为经贸关系的密切。好，现在形势发生了变化，中美贸易战一打，台湾电子厂回迁台湾。为什么台湾去年经济成长这么高？原因是什么？电子厂回迁到大陆，回迁到台湾，从大陆回迁到台湾，带动了整个台湾的景气度。因为中美贸易战一打，这些电子厂他们的产品往哪走？去美国，他根本承受不起中美贸易战发生的这些政治环境的动荡，所以他就回台湾。那如果
美台之间建立了一个自贸区，台商还需要去大陆吗？当然不需要。当他发现中美关系在恶化，美台关系发生自贸区这件事情的话，他当然把厂子搬回台湾。虽然台湾的成本高，但是有一些高端的产品，它在台湾还是很有竞争力的。所以台湾会成为什么？会成为新的投资热点。那么美国和台湾的这个经贸关系密切之后，对美国巩固他们之间的关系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古立言讲的这番话，实际上反映了什么？反映了当前的政治现实。那么赵立坚讲了一堆反驳的话，但是其实你看赵立坚讲的这个话啊，赵立坚说啊，他是这么说，赵立坚重申一个中国的原则，强调中方一贯坚决反对美方以任何形式提升与台湾实质关系，坚决反对任何形式的美台官方往来。然后他又在说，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美方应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讲这番话啊。这番话你可以看，其实中国已经在这个领域没有太多的办法，就是当美国跟台湾在发展一些实质性的而且具有战略性的关系的时候，大陆方面已经没有办法了。你看赵立坚讲了一番这个话，然后就没有办法。虽然解放军会在台湾这个防空识别区做些战略动作，但是其实影响并不太大。然后我们就讲一个，这里面有一个叫什么？我们刚才讲美国在台协会的副处长讲了一个事实，就是美国不再把台湾当作两岸关系中的一个问题，也不把想着把台湾放到中美格局当中的一个中间当中去，说明美国已经改变了对台湾的定位，那么美台关系发生了实质性的改变。那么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啊，就是这一个很有意思啊，这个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啊，昨天在接受彭博社的访问，他说了一句话也很重要啊，他说台湾的安全与日本的安全直接相关，这以前从来没有说过的啊。因为台湾周围的紧张局势正在加剧，中国不断的增加对台湾的军事压力啊。那么岸信夫说，台湾的和平与稳定与日本直接相关，我们正在密切关注中国和台湾之间的关系以及中国的军事活动。他说，随着中国加强它的军事力量，北京和台湾的平衡正在严重的向中国一方倾斜，这一差距正在逐步扩大。然后再谈到中国议题的时候，岸信夫说，中国持续的高速增加它的国防开支，而且缺乏透明度。他说，中国还在开发改变游戏规则的技术，当然讲的是国防技术。那么4月17号，岸信夫访问了离台湾最近的岛屿与那国岛。当地媒体报道说，几天后他在执政党的研讨会上说，如果台湾被染红，情况可能急剧恶化，日本需要为此做好准备。那么岸信夫是安倍晋三的弟弟，他去年访问台北，那么当时他是去参加这个李登辉的葬礼啊。他提到一点，他说日本国内生产总值，就是日本的国防开支
不能超过国内生产总值1%的限制不一定适用。他说，我们的国防开支应该基于国家国防所需的设备和人员，以及国家安全形势。所以你可以看到，菅义伟首相访问美国，美日峰会，美日峰会虽然只是一笔带过，讲了一下这个台海形势，但其实内涵反映在哪里？反映在安信夫的这番话里面。所以呢，后面就有下面的一个议题，2场军事演习，2场军事演习都是以什么？以中国为假想敌啊，就是说美国跟日本开始在合作啊，这些合作有具体的行动啊。第一场军事演习6月24号到7月11号啊，地点是在日本，代号叫东方之盾。那么安信夫宣布，日美将举行史上最大规模的陆上联合军事演习。那么这是第35年举办，但是这是历来最大的规模，由日本陆上自卫队联合美国陆军在日本全国范围内的驻地演习场地进行联合军演。大家知道7月1号是中共建党100周年的纪念日，那么日美的大规模的军事演习从24号，其实昨天就开始啊，一直到了7月11号，整个的正好横跨中共党庆啊，有没有什么意思啊？应该有点意思吧啊。那么这次军事演习动员1700名美国陆军和3000名陆上自卫队，就是日本的陆军，旨在提高美日同盟的震撼与反应能力，并展现美日双方旨在促进印太地区和平稳定的共同承诺。在安保环境日趋严峻的当下通过强化训练，强化美日军事同盟那么当然这个目标是针对中国这是第一场第二场什么时候？时间是夏末地点是美国、非洲、欧洲、太平洋地区，横跨17个时区，代号叫巨型演习2021。美国海军作战部部长麦克吉尔戴说，这是一代人以来最大规模的海军训练活动这是美军将动员25000人参加，横跨17个时区，检验如何远距离作战那么演习内容包括和中国发生冲突时可能用到的作战概念，所以这次演习它的假想敌也是中国那么美国的航母、潜艇、战机、无人驾驶舰艇参加这次演习海军陆战队都会参加那么实习演习地点在大西洋和太平洋进行美国海军舰队司令部克林根史密斯介绍说，超过36个单位将实地参加这次大规模的演习，另外有50多个单位将远程参加，比以往任何一次的演习它的范围和复杂性更大。这是因为现场和虚拟参加者结合起来，扩大了演习范围，超越只有现场演习所能达到的水平。那么这场演习是对叫分布式的海上作战、对抗环境中的近海作战、远征前进基地作战的新的作战概念的首次实战而且呢，这次还会把这个无人技术纳入这个舰队演习。美国第一艘反潜无人舰叫海上猎人，将参与滨海战斗舰的搭配，在美国西海岸进行演习。另外一个大型无人舰霸王号在东岸加入大西洋舰队演习吉尔戴说，信息战和网络战
团队也将会成为演习的一个重点，意味着复制一场针对对等对手的现代冲突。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分布式分布式是未来的一种战法，就是把兵力集中在和以前的部队集结，以前部队打仗先要集结，然后一起去战场打仗。现在不是，现在它分布形成多个区域的打击能力分散兵力，避免被一集结的，那就有可能被消灭集中消灭我们评价一下。第一，美国国防部中国工作组用了4个月的时间，完成了一个针对中国的战略评估方案。那么国防部根据这个方案调整美军针对中国的战略、技术、部署、装备。那么现在可以看到成果了这为什么这次史上最大规模的军演，一代人最大规模的军演叫巨型战演军演2021就是要检验这次调整的成果那么这是第一。第二，当然美军实力无出其右，他的实力遍布全球如果他调整战略和技术，让他随时能够调动全球的军事力量来针对中国的话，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中国的局部优势将没有意义。我们经常在讨论一个问题在之前，在讨论两岸发生冲突的时候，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前提，就是中国在局部具有军事优势，因为这在他家门口。美国虽然有强大的军力遍布全球，但是在这一个点上，它的力量是不足的。所以呢，经常会讨论一个这样的问题，就是美军能不能打得赢的问题。那么如果美国调整它的战略，让它全球的军力能够随时部署到这里的话，那么实际上中国的这个局部的优势就没有意义了。这个调整将会改变中美军事对峙中的战略态势，这是第二点。第三点，美军还有一个优势，就是创新你可以看到，美国在每次一个大规模的军事冲突，都会展现出它创新的优势来。那它通过这种战略思想、武器装备和战术设计，形成对对手的这种代际优势。你说海湾战争，你会看出来，海湾战争跟这一场仗打下来，根本就是2个不同代际的对抗，没办法打。所以伊拉克一下子就被打垮，原因是什么？根本的不同的代际。所以呢，你可以看到这次军演他提到的分布式的海上作战、对抗环境中的近海作战、远征前进基地的作战，都反映了，当然这是一种战术这种战术其实是反映了战略思想的调整。那么这是第3点。第4点，在与中国对抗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看到拜登政府越来越多的运用军事力量来发挥关键性的作用，这就是拜登政府和川普政府之间的差别中间的差异就在这里。好，那这是我们第3个主题第2个主题。第3个主题就是中共党性我们讲2个小故事，一个故事就是拆除赵紫阳的故居另外一个故事就是提高老红军的补助我们先讲这个故居这个。那么已故中共总书记赵紫阳，他的故居是在这个北京富强胡同6号，它是一个四合院那现在开始搬迁搬迁，昨天4卡车把里面的东西搬出来，搬到哪里去搬到市郊的仓库也装了4卡车。他这个书房卧室里面的东西，包括床凳子柜子
用过的物件，赵子阳用过的物件用4辆货车运到了市郊的一个仓库。那么，中共中央办公厅按照赵子阳的级别为他的家人安排另外一个住处，但是没有落实具体的时间，说给他安排另外一个地方。总之就要把它给拆完搬空啊。赵子阳因为6·4被免职，由中南海搬到了这个富强胡同6号四合院，在这里居住，一直到他去世，2005年去世。赵子阳去世之后呢，他的骨灰长时间都放在他的故居啊。那么直到2019年，赵子阳百年冥诞啊，然后才和他的太太梁伯琪骨灰合葬，就入土为安。那么赵子阳去世之后，这个富强胡同的这个四合院主要是由他的女儿叫王艳楠一家居住。那么去年，中共中央办公厅口头通知王艳楠要在限期之内搬走。那么然后呢，这个东西就放到仓库封起来。他的家人准备一部分捐赠给河南，他就是赵子阳的老家。那么还有一些学校跟博物馆。那么剩下的东西还有一些东西需要在1个月之内搬走。那你想一下，党庆之前把这个赵子阳故居给拆了，2个字，真小气啊，那是3个字啊，是真小气。一个四合院都容不下啊，这个习近平是真小气啊。好，那么大方讲讲有多大方。退役军人事务部、财政部发通知，提高这个待遇啊，退役军人和其他优抚对象的抚恤待遇啊。那通知明确，从2021年8月1号起，2点：第一，伤残人员包括伤残军人、伤残警察、伤残国家机关工作人员、伤残民兵、民工这伤残辅助金，这是第一个。第二个，3属这烈士遗属、因公牺牲军人遗属、病故军人遗属定期抚恤金。第三个，3红，在乡退伍红军老战士、在乡西路军红军老战士、红军失散人员等人员生活补助平均提高10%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在乡老复员军人的生活补助在现行的基础上每人每月提高200元重点来了。退役军人事务部有关负责人表示，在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之际，国家再次大幅提高有多大幅呢？10%大幅提高抚恤补助标准，充分体现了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对广大优抚对象的关心关爱这块很重要。好处呢就要落到党中央，要落到习近平的身上大家感激他就是一件这样的事儿那基本上在好多事情呢他都攒到这个党庆前来宣布搞个喜庆，营造喜庆的气氛这是我们今天第3个主题好吧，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请大家不要聊天那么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好，明谢Paul Leon 谢谢 Helen 谢谢 Vivian ZY 谢谢Elena Ma 谢谢提问，现在国内各种甩锅美国，说美国是病毒源头，这样一直宣传起作用吗？到头来会不会把病毒溯源这汤水搅浑
导致病毒无法溯源。搅浑也只能搅浑国内老百姓的脑子啊。能真把这个水搅浑的可能性是零啊？为什么？它只是在国内喊喊而已啊，没有用啊！这哪搅得浑？这都能搅浑，那全世界都傻了吗？观点：现在看来，西方国家与中华民国断交，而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是十分荒谬的。他们不应该遵守北京政府一中原则，以至于我从小就被告知台湾不被国际承认。我当时也因此相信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现在希望西方国家尽快的与台湾恢复邦交国关系。就看哪个先打第一枪了啊！提问：国际形势如此严峻的情况下，依然看不到中共有任何软化的迹象，这是否表明中共可能没有退路，要一条道走到黑？软化是没法软的了，只是最多的一个发生的一个情况是什么呢？就是不说了啊，就是说，如果他要改变做法的话，他不会改变立场。中国的立场从来没改变过，就是反对美国，反对美国，对抗美国。中共从建立的那一天开始，就到现在从来没变过，只是做法不同。那么他把调子降下来的做法是什么？不说了软化就可能唯一的可能性就是这个。你观察，你就用这种角度去观察，就是骂美国的声音是不是少了？这个是可以观察的。但是我现在看不到，为什么？你想一下，中美之间在对抗，它怎么软化？习近平经常强调的什么底线思维？我们站在这个悬崖的边上，我不能退，我一退就掉下去了，这就叫底线思维。底线思维什么关系？激战不退，就是不能退一条道走到黑，那是没有错的了情况：上海某外企员工今天工资发下来比以往少了40%，一看工资条五险一金交了7000多，不知道发生什么，剩下的工资交完房租，日常生活都是问题。OK， 提问，请教王老师，本次墙内高考状元成竞技，夺魁不能被宣传，这又不是什么丢人的事情，为什么不被报道？教育部门禁止营造高分至上的出发点又是什么？你现在都已经把别人课外补习给砍了，你现在在宣传高考状元，这不矛盾吗？这两者之间是有关联的，对吗？砍课外补习，砍课外补习原因是什么？要减轻校内负担，减轻校内负担，校外你再加负担，那不是没加吗？那就怎么样？减轻负担，校内负担的同时，把校外补习砍掉，把校外补习砍掉的同时，不再宣传高分，这是三位一体，完整吗？这就是完整的政策了啊！这个政策逻辑是这样啊。情况：国民党与日本亲中民意代表共同宣传日本送疫苗是把台湾当乞丐，台湾人打了日本疫苗死很多人，要求国赔，导致日本第二次台湾疫苗数量上日本有犹豫，对于国民党感到愤怒。我都说了，国民党就是第五中队他就是配合共产党在台湾捣乱没有别的。然后还有一个台北市长台北市长也是配合共产党来捣乱这都是第五中队提问，请问王先生如何看待台湾香港这次人事变动？就是香港特区政府现在就是警察化，他们叫警察化。我觉得警察化还不大准确，
叫警犬化比较好，准确一点，就是香港特区政府他们叫警察化，我叫警犬化，这就是对他的评价啊。情况6月25日凌晨30时，河南这个字怎么读？我不会读，是读拓城吗？拓城县远乡镇北街一武术馆发生火灾啊，这个我知道，造成18人死亡，4人重伤，12人轻伤。由于是寄宿制武馆，死者大多数孩子，最小的7岁。墙内媒体都在报军旗跟党走，100年举国欢庆，美国楼塌了，中国在世贸起诉澳洲反倾销，中共就是一张画皮，而且很阿 Q 啊。那这个美国塌了一个楼，那这个你看看海外的自媒体有多少人大集中报道啊？这个中国媒体集中报道，你看看现在集中报道的那都是大外宣啊，集中报道的全是大外宣，为什么？配合国内啊，你看国内这个媒体报道多大啊？但是这个河南武馆火灾有多大？有没有人报？这就是中国媒体的本质。情况，国内规定出版物不能有外语单词和缩写，这规定几年前就开始了。电子游戏也算出版物，比如2016年最终幻想15，连这个15这个阿拉伯数字都不能有，必须改成阿拉伯数字啊，罗马数字不能有。最近这项规定又发作了，国内很多游戏被改掉英文元素 ，HP 变成了体力 ，Cost 变成了费用 ，LV 成了等级，实在无语。情况坐标上海，朋友父亲70多岁，当年东北连长退役，复员到上海，10年前退休工资近万元，但是还是愤愤不平，经常和一帮差不多级别的退役军人去市政府要求增加福利。守门的人说，你们这些人给你们再多也不会满足。东北连长退役已经上万了哦。提问，请问王老师，明明经济这么差了，民营店铺大批倒闭，还是一个又一个建商场，而且日本也争相投资，这是为什么？日本争相投资，我不知道。你说商场一个个起，还在盖吗？现在商场能活下来的，就是能够正常运营的，大概只有不到30%啊。那我不觉得现在开发商还会盖商场，因为商场现在已经不行了啊。为什么？90年代到2000年左右的时候，开发商都在建商场。为什么？开发商在2000年附近的时候，开发商已经做房地产开发已经做了将近20年，10几20年。他的企业有大量滚存的利润，其实滚存的利润如果他分红的话呢，他可能要交很多的税，那怎么办？最好的办法，而且预期未来还有大量的利润，那怎么办呢？开发商的想法是什么？要把这利润变成什么？变成资产。于是呢，他就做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盖酒店。酒店呢是一个长期投资啊，一盖个7、8年，盖酒店。另外一个呢，盖商场。然后在盖这个过程当中，把所有的利润全部投到酒店跟商场里面去，那其实它就变成了资产。资产是不用交税啊。所以这就是你可以看到2000年附近中国的各个城市就涌现了大量的商场，原因就是这个原因，特别是5星级酒店都在盖，越高就越好。那么它不断的在投入的时候，它的房地产公司就没有利润，没有利润就不用交税，这是一个原因。所以为什么你可以看到2010年到2020年这10年期间不断的有大量的商场这个投入使用，原因就在这里啊。
那么现在商场已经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各个城市的商场差不多饱和了，这是一个原因啊。另外一个原因就经济又不好了，经济不好，消费能力下降，商场就没人了。还有一个原因就是网购，网购对商场的冲击也非常的大。但是网购这件事情对商场有多大的影响呢？老实讲，我觉得影响有，但是没那么大。商场现在生意不好，就主要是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消费力没有了，另外一个原因就是供应量太大了。那么网购有冲击，但没有那么大。你看日本，日本的商场，它和网络结合的非常好，所以它对网购对日本商场的冲击反而没那么大。日本投资我没有看到日本投资。通常中国的酒店投资跟商场的投资都是开发商自己干，跟日本没关系，跟外资都没什么关系。外资很少在中国盖商场，他通常呢干什么呢？租商场，跟开发商租啊，搞什么太平洋百货啊，这个百货那个百货啊，那是租的啊。提问：王老师你好，感谢你的陪伴。最近2个月，跨境电商亚马逊封杀了10多个中国大卖家都是销售额几十亿的，这应该是已经不是亚马逊的行为。现在亚马逊成了大卖家的噩梦。王老师可以讲讲中国亚马逊大卖家被集体封杀吗？也没有那么多吧，我知道有一些，但是好像没有你说的10几个大卖家，有那么多吗？我问问啊。我知道有这种情况，这里面涉及到什么呢？涉及到几件事情啊，我们找个时间专门讲嘛，好吧？观点：习近平治下的中国最后一张多米诺骨牌一定是经济崩溃，也只有经济崩溃才能让中共解体。我不同意。经济崩溃到文革，中共解体了吗？中共也没解体。经济崩溃不一定会让中共解体。中共面临的比经济崩溃更困难的局面，他都面临过，他也没解体，所以我不觉得经济崩溃会让中共解体啊。提问：一个不是民选的政党，必须编一套理论来维持它的合法性。中共的理论就是提高人民生活水平，但这个理论随着这些年人民生活水平下降，变得有些鸡肋。请问，除了威慑党内意见人士之外，还有什么动作？硬上啊，就是你说没提高啊，我就告诉你提高了。我手上握的国家统计局，我就告诉你提高了，就是嘴上你还得这么说啊，其他就没什么动作，洗脑呗，继续洗脑呗啊，搞党庆啊。情况：江苏徐州第一中学发生恶性杀人事件，学生群里疯传，有图有视频，是校园欺凌。纹身小混混头颅被砍掉，当下党庆各种封锁，估计不可能上新闻啊。情况：坐标上海，我们小区从去年开始到现在几乎翻了一番，然而今年6月挂牌1000万的10几套邻居的房子，半年多了没有一套成交。据中介说，目前房东不肯降价，接盘的人越来越少，上海的房市也只是泡沫。深圳的成交也越来越少啊。现在成交正在减少，原因是什么？原因有2个。第一个，贷款办不下来啊，现在贷款越来越难办，就是银行给房贷的这个额度越来越少啊，这是一个没办法就是交易没办法实现的原因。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各种拖延你成交的时间。你比如说办贷款的时间，办贷款原来1个月就搞定，现在3个月，要拖到3个月才能够办下来，还不包括办不了的，这是一个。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整个交易过程也拖长，所以交易就变少了呗啊。房地产这个问题呢非常敏感啊，那么中共的思路是
一方面呢又不想让钱跑到里面去，让房价继续涨，另外一方面呢又担心这个一打给打死了怎么办，所以又不敢让它涨，又不敢让它跌，现在就是这样子啊。情况，国内建筑设计院做的方案都是两套，因为地是商务用地，报审的时候需要提交没有内部隔墙的商用建筑方案，施工的时候用的是带隔墙的商品房方案，当地审核的机关也都知道，就是睁只眼闭只眼，最后修出来的是商品房。商住房现在还有商务房这回事吗？商业用地肯定不能盖住宅啊，这个是不大现实的。土地用处这件事情跨不过去的，迟早会出事啊，迟早会出事。情况现在上海的写字楼、商场宁愿空着也不降价，因为租户的押金是押3付3押6，地段好的好商场和写字楼可以1年赚3年的房租，就是那些倒闭的商家的押金，这样商场可以横着开，真黑。那没有，靠这个不行。他靠这种事情啊，就是押金啊，押金这个是没用的，因为你房子空了3个月，对吗？那你3个月的押金不就吃完了？后面你不是开始赔了吗？对不对啊？商场靠这个押金过活那是不可能。商场什么时候押金对商场有价值？就是商场非常旺的时候，商场非常的旺，然后呢，你租金非常高，租金非常高呢，有些商店呢做不下去，它就倒闭了，倒闭呢它就关门，一关门呢，哎，你押金没收，马上这个月就租给下一个，你就多出3个月押金来，这是什么？这就是锦上添花，没办法雪中送炭，雪中送炭是不可能的啊！空着，你空3个月不就打平了吗？再空1个月你就开始亏了呀！啊，商场黑现在黑不了，商场黑是旺的时候黑，你现在太自己自求多福呢啊！情况做了10年英语培训老师，因为疫情和打压教培，现在失业了，准备去开滴滴，要供楼、养孩子、养父母，把多少人逼得走投无路，就是这样。情绪恨死一阵一阵的运动，前几年的净网运动让我们写小说的很崩溃，所有编辑要求我们在1章之内完结，比如灵异、军婚的言情，甚至角色的名字都不可以出现习这个字。提问：王老师好，我觉得拜登比川普对 CCP 更狠，是人狠话不多那种，因为他不只看利益，他反对 CCP 侵害人权等等。但是为什么 CCP 对苹果日报的抓人恶行，他没有实质性的动作？我不知道哎，你要问他好吗？我怎么知道他为什么没有实质性的动作？他发表声明，那你说他，你觉得要打枪吗？打枪才行，才叫实质性的动作吗？每个政府它有自己内部的安排和部署吧，我只能这么回答。情况：最近上海新开很多奢侈品商店，今年前滩太古里开业，后年徐家汇中心开业，奢侈品门店数量大有赶超香港之势，所以这就是中国的情况啊。疫情结束之后，最先反弹的是什么？奢侈品消费。奢侈品消费的原因是什么？中国贫富差距。也就是说，疫情对中国社会的冲击没有冲击到顶部的这个1000个，他们之前说的是1000万人，他们的收入非常的好，仍然是非常的好，他们非常有购买力，非常有消费能力，就是所以中产的收入不行了，底部就更不用说了，没什么好做的
开奢侈品店吧，所以奢侈品店就越开越多了啊，就干脆连中产的生意都不做了。情况现在商业区到处都是带红袖标的治安志愿者。今天发现景区的每个工作人员，包括商店售货员，都带着。情绪坐标德国，今天和国内亲戚通话，他因为家中新生儿生病，面临着很大的经济与精神压力。我劝慰过程中无意借用了老师的很多观点和智慧。当谈话结束时，他惊讶于我现在的成熟和智慧。谢谢老师这些日子的节目，让我懂得人性、宽容和真正的普世价值观。好，谢谢啊，明谢何美华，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